第30屆澳門國際貿易投資展覽會 MIF 於10月22日揭幕。澳門國際經貿文化促進會會長劉潤雄表示，該會自2021年成立以來，一直致力於整合內地企業資源，此次組織2家內地優質企業參展，助力內地產業出海。選擇 MIF 作為首售平台，正是看中其國際化視野，以及澳門中葡商貿合作服務平台的戰略定位，既以此作為試水探索，積累經驗，為未來佈局奠定基礎，並計劃明年加大參與力度，助力會員企業拓展國際合作空間。參展企業雲南古麥茶企帶來了多款百年古茶樹所產的特色茶品，雲南茶葉質量卓越，又以老樹茶最具市場價值與文化底蘊，期望通過本次展會，讓澳門市民認識並品嚐這份來自雲貴高原的天然珍品，同時為未來在澳門開展茶品深加工、品牌打造及區域銷售奠定良好基礎。珠海的益盛生物科技有限公司專注於基因工程藥物研發、生產與銷售。公司企業傳訊副總監朱健介紹，益盛生物以 BBFGF 重組牛鹼性成纖維細胞生長因子為核心，構建了完整的產業化體系，其產品廣泛應用於眼科、外科及各類創傷修復領域。公司目前正積極拓展澳門市場，期望通過本次參展與澳門的消費者、供貨商及其他潛在合作夥伴建立聯繫並深入洽談，力爭明年順利實現產品落地澳門，開拓區域發展新機遇。